活着一辈子，为啥这么难？谁把这痛苦带到人世间？有人。你别笑。思念。作为专业演员。不下平凡。你们俩又喝什么呢？放点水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不是我跟那种结果。老赵，好吃吧？好吃。好吃吃吧，多吃啊！爸，吃饭。很爱吃大葱。哦，来爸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作为专业演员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我作为专业演员嘛。哎呦我的妈！爸，给点钱吧。没有。麻利，冲！你别笑。爸，你给我点钱吧。没有。麻利，好。哎呦我的妈！红吧，我让你红，红，一个。红了不？这饭收了，一遍一遍的叫你，你就是个老祖宗。下回再做了烧了饭，我也不叫你了，爱吃不吃，不吃拉倒。每次我都这么说你。有人。这个吃的是多呢啊！和你相识在人海，是上天的安排。有人。这注定离不开。都说缘分到了，爱不追也会来。一往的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爸，收到了。给我点钱。
哎，你别笑。看有没有啊？装着呢不？专业的演员吗？谢谢。够呗？够。滚！滚！给我！我这有100，我这有100。我拿回这200来，给你150，你赚50，我赚50，怎么样？行，挺好。不对吗？怎么不对啊？你咋哄着你？哎呦我的妈！还赚50？怎么了？谁打你啊？谁打你啊？我打你！我打你！有问题吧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专业的演员。让你看看。我是实来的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慌，都我慌，你的儿子真强壮。有人帮我看看真假。拿来吧你！又打麻将了吗？3缺1。巴黎媳妇儿给我点钱。干嘛？有人。过年了，不买点衣裳啊？没钱。咱家谁说了算呢？来，我给你。你别笑。要不要啊？这样。要。打发小孩呢？不要拿回来。你别笑。专业的演员吗？Hello， 拿来吧你！哦，有人。啊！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。哎，今天你就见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我跟你说多少回了，我吃不了1份，半份就够了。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。哎，今天你就见到了。你这话难听不了。我炸！半份好吧。大哥，带别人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懵了？还有事儿啊？吃饭了？上来去。刷去吧。你啥去？凭什么要我刷？还是你刷去吧。你别笑。得了，这么着，咱们才是有理得了，谁输谁刷去。专业的演员。没有，行，你先猜得了，哪年的？哎呦我的妈！爸，过年了，给点钱。我不要，别拿着，拿着。我有钱花，有钱。拿着吧，别客气。我不要，别大户人还不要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说爱情让人醉，为什么流眼泪？那是因为我爱的人啊，也把我当宝贝。这有什么可好的？
前世看你多少遍。哎呦我的妈！多吃点。我够了，我够了。哎，我够了吧？我够了。我去不了。日子过得可真快呀！给我点钱，赶个鸡买点年货。哎，买别笑，多给我点啊！哎，来呢？找不了。你给我个大票怎么的？你大方点，你把这个都藏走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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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你别笑，滚！密码错误。密码错误。哎呦我的妈！滚！别笑。去，把这个倒了去得了。哎，行，我倒去，我倒去，我倒去吧。我倒起你。爸，这钱是你的。完了，芭比 Q。有人，你保着吧，我给他弄花了。我不打。你保住，我不。店家们可不像好人呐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正义。错是了，还懂吗？烦死了！哎呦我的妈！谢谢闺女啊。闺女越来越懂事儿了。急了。在我小的时候，节日快乐！有人。完犊子了！杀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山外有山，剪刀石头布。哎呀！爸，你来一把子，来，来玩啥的？爸，你在干啥呢？我在淘宝上买了鸡蛋呢，点击左下方链接，打开手机淘宝 APP 搜索关键词，太好逛了吧！配工厂3样3件，真的件件一样还包邮。爸，来这么严？哎，剪刀石头布。哎呦我的妈！万万不敢相信。有人山外有山，能活就过，不能活就离。我要不因为孩子，我早把你换了。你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哎爹，马上不在家了。我的天哪！我知道他不在家，我认他这么多年了，我趁他不在家，我成不起不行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呀！爸，地上飞的是什么？店家们可不像好人呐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万万不敢相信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的梦想就卖了3两3。快打开始，黄山在哪？泰山在哪？山东。华山在哪？四方县在哪？包山里头。包山里头。哎呀，完了！如果不是亲眼所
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玩的啊！有人。我的天哪！这家伙有点好人呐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完了！哎呦我的妈！跟我学。哎呀！麻利麻利呼，麻利麻利呼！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有人山外有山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我的天哪！哎呀！谁最后10万？谁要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就是够呛。你以为你很能打？出来混要有实力，要靠背景。我干。原来还是个小辫子我在看车呢，就是要把枪还在胸前，保持住安全。你有什么可豪横的？哎呦我的妈！有人山外有山，是一种格局宽阔无边，是一种速度遥遥领先，是一种境界天外有天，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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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出去买菜去，吃上我给你捎回来来。有人。啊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赶紧说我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我在100遍上面20首。我的天哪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这把钱呢？钱呢？我这把怎么不钱？你天天抽烟喝酒，你都洗洗胃去呗。我的天哪！我这怎么还有个把儿？要不你吃惯的不懂，你这是公的，那么这是母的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们谁拿我钱呢？你给我进来！你知道谁拿我钱？我不知道啊，我在淘宝里买了几单呢。点击左下角链接，打开手机淘宝 APP 搜索关键词，太好逛了吧！套工厂3样3件，真的件件医院还保有。行，我出来。哎呀！我真是你们谁拿了我钱？我的天哪！叛徒！烦死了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老赵，给给我呢？想的挺美。爸该过生日了，给爸500块钱买身新衣裳去。哦，爸，该过生日了，给你200块钱，到时候买件衣裳。
别跟你儿媳妇说。我的天哪！走吧，买衣裳去。不买了。他给你的还1000块钱呢，你要不买去想买什么就自个买点什么。钱呢？不敢相信。给我拿出来！哎呦我的妈！